这只雄性艾草松鸡正在抖动自己的胸大肌。作为北美最大的松鸡，雄鸡无疑是懂得如何吸精的。春天来了，万物复苏，又到了动物们繁殖的季节。在北美洲西部草原，一只雌性艾草松鸡正在觅食，一阵神秘的声音从远处传来，迷人的旋律在空气中随风律动，带着一种无法抗拒的魔力，让雌松鸡忍不住想要去探索声音的源头。镜头拉近，原来是一只雄性松鸡在整活，以此吸引异性的眼球。深邃而富有层次的旋律，惹得几只围观的雌松鸡心跳加速。雄鸡长得花里胡哨，不仅有漂亮的尾羽，甚至还上了眼影，洁白的小披肩彰显贵妇气质。当然，最引人注目的还是它那令雌性都羡慕不已的大胸肌。在求偶的时候，雄性艾草松鸡会自发聚集在一起，举办一场盛大的求偶派对。它们昂首挺胸，然后猛吸一口空气，为胸前的2个黄色大气囊注入灵魂。观看视频没台好设备怎么行？我这台苹果14，比新机便宜1600多，省下来的钱都能再买双球鞋了。转转是官方验二手平台，手机都经过工程师全面检验，比外面的二手正规，上面的腕表挺划算的，推荐你去转转。伴随着妖娆的抖动，一种极具魅惑力的 Q 弹声会吸引方圆3公里内所有雌性松鸡前来参会。相貌平平的雌性只负责看和听，然后在一众大胸鸡之中挑选出自己最满意的那一只。雄鸡会在妹子们的围观下持续展示自己的胸大肌，这种行为十分的消耗体力，但是却能让雌鸡以此来挑选最强壮的雄性。谁的胸肌颜色越黄，实力便越强。不仅抖的时间长，声音也最具磁性。通常这种情况下，一只雄性松鸡会赢得10几只雌鸡的芳心，从而拥有绝对的优先交配权。这就使得每年的求偶派对都会造成狼多肉少的局面。雄鸡们不光要靠魅力征服异性，还得靠武力值来击败那些不甘心的雄性，方能走向鸡生巅峰。